大家好，我是北塔高回报地产经纪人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好玩的地方——北塔三角区 RT 地区二十五。金黄色的日落吞没在海平线，夜色慢慢摊开，露出星光点点。我听着耳机中记的音乐，从等你下课到手写的从前，满发汽水和你都是夏天感觉。着迷你眉间柔情似海的双眼，心动像风来的不知不觉，此刻世界聚焦你的出现。色的耳朵吞没在海平线，夜色慢慢摊开，露出星光点点。我听着耳机中记的音乐，从等你下课到手写的从前，爸爸汽水和你都是夏天感觉，着迷你眉间柔情似海的双眼，心动像风来的不知不觉，此刻世界聚焦你的出现。小城上